我是 ET Ellen 田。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我上远距离的线上课程的心得。那今天的影片呢，分成上下两集。那为什么我桌上会有这些东西，以及我的脖子上会有这个护颈，都是因为我上网络课程之后，我才开始有的一些小毛病，包括我还有一个坐垫放在屁股下面的。那前面这些呢，都是我妈买给我的维他命以及叶黄素。那这个呢，是我的邻居鸡，是从美国带回来的保健食品。听说他们调时差也是吃这个。等一下大家就知道为什么我会从一个完全不吃任何维他命，到现在有了这么多东西。基本上我从7月的时候开始上网络课程，我上了6周，那时候是上英文的加强班。那时候的上课是在早上的7点，可以到你们右上角的链接看一下我那时候的 vlog， 真的是早起好累啊。但是呢，直到9月我开始进入硕士班之后，每一天都是晚上课程，也是好累呢。为什么会那么累？因为真的时差是第一个要素，再来就是要一直盯着电脑的荧幕，然后眼睛真的非常的酸，不管是写功课还是上课，你都要一直盯着荧幕。我刚刚有拿一个坐垫的原因，是因为我到了大概第7周吧，我就发现天哪，我屁股有一个类似骨头的地方，好痛哦，坐下来也会痛，站着也会痛，就怎么样都痛。我就跟我妈讲这件事，后来她就说，可能是因为我都一直坐着的关系，坐着打电脑嘛，坐着上课的关系才会这样，所以她帮我买了一个坐垫以及那个护颈，因为每天都这样子，真的有听到咔咔声吗？就很不舒服。然后我还配了一个蓝光的眼镜，就是单纯保护眼睛，没有任何度数。那因为台湾跟美国刚好是差12个小时，所以他们的早上8点就是我们的晚上8点。基本上课程都是8点到10点，或者是8点到12点。所以其实一开始都还 OK， 但是直到11月1号开始，国际换日线出来了。也就是台湾变成13个小时的时差，美国的8点变成晚上9点到11点的课，甚至有一些课到1点。为什么会觉得网络课不好的原因是，晚上上课真的专注力会一直下降，我会很想睡觉，所以我甚至在第7周，为什么一直强调第7周？因为我们总共有15周的课程，那第7周其实是中间值。到第7周的时候，其实大家都很累了。那时候老师啊，学校的一些乐器部门的比较大的一些主任也都有传 email 跟学生们说，大家辛苦了，已经到第7周了，再撑一下。基本上注意力都已经是很涣散，所以我到第7周，甚至是上课的时候，我就把荧幕关掉，我爬起来眯一下，然后边听课，因为是真的快睡着的那一种，因为你不能在上课的时候一直这样动嘛，所以我就会把镜头关掉，休息一下。那你们一定会想说，功课有这么难吗？天哪，我才发现跟台湾，我不确定台湾的研究所是不是也是这样，因为我没有读过台湾的研究所，但是至少我读过台湾的大学是基本上很少有功课而且我们又是音乐系，所以我完全没有想到我进入硕士之后会这么的忙碌到没时间练乐器。对于音乐系的学生来讲，是一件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因为练乐器基本上是我们每天一定得做的事情。功课都是什么？像是我们需要写音乐理论，因为我有重修这堂课跟音乐史。那另外的就是一些学术的文章，你需要去阅读，写一些你的想法，写一些你自己的文章，甚至到了最后，我们要写一个自己的 paper， 然后要写5页，都是英文。大家可以看我右上角的链接，上一集有请到我的英文家教 Nancy 老师，大家就可以知道写 paper 以我的程度来讲是多么困难的事。让我最印象深刻的是第1周有一堂课，就是我刚刚提到的音乐理论的重修课。那一堂课我们分大班跟小班，那主要是以大班的老师来教为主，所以礼拜2的时候上了他的课，全部的国际生就互相传讯息说，所以今天有功课吗？老师刚刚讲什么你听得懂吗？于是我下课我自己也听不懂，我就是比较紧张，我就怕会不会漏教什么的，我就问老师说，老师，所以请问今天是有功课吗？对不起，因为我的英文能力没有那么好。后来老师就说没有功课，所以大家就松了一口气，但是还是听不懂老师在讲什么，因为老师比较可爱活泼，然后他的腔比较重，所以语速也比较快，相对来讲对于国际生会听得比较吃力一点点。所以到了礼拜4的小班课的时候，老师就问我们说，你们有没有什么问题啊？然后今天的功课是什么？那时候就听得懂，因为老师的速度比较慢，然后讲的也比较能够理解。
但我以为就是写一写就好，发现没有有一些东西到了第3周就开始看不懂，所以我就写信给老师说，老师我是谁，那我想请问可不可以跟您约 office hour。那这边提一下 ，office hour 就是美国他们会有每个老师会有一个办公室的时间。那正常来讲，学生有问题的话，就是直接到老师的办公室去问他问题。例如说，每个礼拜1的7点到9点，跟礼拜3、4的可能下午3点到4点是老师的 office hour， 你就进去，然后把你不会的问题问老师。但是因为网络课程，我不可能到美国去找老师吧，我都已经在台湾上网络课了。所以我就写信跟他约时间，老师就很好的说 OK， 我哪天可以，那我们就约那个时候。大家看过电影影集，应该都会知道外国人打招呼的方式都会说 Hey how are you， 然后我就笨笨的回答说 No I'm not good， 因为我没有想那么多，我就觉得说我就是真的不好啊。那其实可能只是人家就是打招呼的方式，但是我就真的回答说 No I'm not good， 然后老师就说我真的很抱歉听到这个，你怎么了吗？我就说，因为我第1周我花了8个小时在写功课，那我总共写了2样功课，一个就是学术文章的阅读功课，另外一个就是我所说的和声功课。因为我们是用电脑的教材，所以我就那边点，然后把那个音点进来然后写大小7之类的，每一个音都要对齐，就用得很不上手。因为我本来就是电脑的白痴应该说我本来就是 3C 白痴啦，所以老师就说真的吗？那我觉得这样不好，我不希望，我也不要你花8小时在写功课上面，不应该是这个样子的，我会来调整。于是，他除了教我功课之外，下礼拜功课变少了。但是我不是因为功课变少而开心，是因为老师有在听学生的诉求，因为那功课量真的很多，真的很多，重修课的功课有够多，所以他就把一些范围调少，就是把每一个重点都有给我们写到，但是量不多，在于质。所以自从那一次之后，我超爱这个老师，然后我真的几乎每个礼拜都会去 office hour， 因为我真的不会，所以我觉得老师真的很重要，我很感谢遇到这么好的老师，他真的很有耐心的在教我。我有一次就跟老师说，老师不好意思，我好像有一点太多次跟你约 office hour， 他就说没有，你不要这样说，我是老师，我本来就应该帮助你。我就觉得缓和许多。就这样，我以为一切都会很顺利的时候，音乐史出现了。音乐史也是我的重修课。那我们学校的西洋音乐史真的是出了名的难，甚至有一个老师说，90%的人都不会考过，也就是90%的人都要重修这堂课。那我也很认命的、很努力的、很认真的在修这堂课。认真到什么程度呢？我一支影片大概1小时到2小时左右，我可以看5到6天，有时候甚至是看1个礼拜。为什么会看这么久？因为诚如我刚刚讲的，我英文不好，所以呢，我听老师讲话的时候，我需要查一下他讲的单字，所以我真的就像孔子的学生一样，老师讲什么我就要按暂停，然后写下那一句，边看老师的 PPT， 然后把重点拿下来。我看不懂的地方上网搜寻中文版，然后去理解中文的，然后再写笔记到英文的里面。有一些单字或者是有一些句子我真的听不懂，我就问我的英文家教老师，请他跟我解释。但是我后来发现这样非常没有效率，因为除了要看影片之外，这个老师还有出每一个礼拜6题的功课。那功课内容是会对于老师上课所讲的内容，你要去做一些回应，去做一些理解，是一种问答方式的功课。但是对我来讲，真的很难，好难哦！讲真的，我要去理解中文的意思跟中文的故事背景，就真的花了很多时间。然后我要再写成英文版。我其实一直觉得没关系，就是盯着一定会过的，因为这堂课我们是会有3次的考试。那3次的考试呢，加起来你要达到80分以上，这堂课才会过，非常的困难，分很多时期。我修的是从古典时期到现代乐派，古典、浪漫、现代。那时候真的修得好崩溃哦。到了大概可能第4周、第5周，我就发现不行了，我真的有些东西听不懂，我看中文的网页也看不懂。我就去老师的 office hour， 然后我就问他问题，他就是一样问 How's going？ 然后我就说 No, I'm not good。老师说怎么了吗？我说我写了好多功课，我功课好多。老师就很惊讶的说是我的功课吗？我说对。他说真的吗？怎么可能？我说对，因为其实老师我需要很多时间去理解你讲的话。我就拿我的笔记本给他看，你看我这些都是我抄下来，你讲一句话我写一句话，然后我还要上网查一下意思跟故事的背景。
他就说哦，你其实不需要这么的每一个东西都去钻研它，你只要记得我讲的一些重点部分就可以了。但是以我的个性，又身为第一次上美国学校的国际生人员，我当然是会紧张说，我如果没有把前因后果搞懂的话，我怕我没有办法理解这一个老师出的考题。再加上我是觉得说，既然私立学校的学费就这么贵了，我想要好好的学习，我想要不是应付老师，不是应付考试，我是真的要学东西到我自己的内在里面。所以我很认真的去做这件事。老师就说你试着调整看看，不是每一个东西都是重点，你只要大概知道就可以了。后来他就真的在下礼拜，功课从6题变4题，我觉得轻松多了。然后我就一样开始把不会的东西都去 office hour 问。他有问我说你觉得有没有比较好一点？我说似乎有好一点，我还在拿捏我自己做笔记跟理解的方式，就是谢谢老师给我的建议。到了期中之后，我基本上每个礼拜都去音乐室的 office hour， 那就是跟老师闲聊啊。那基本上闲聊的时间不多啦，我就是还是先以问问题，然后再来跟老师闲聊。后来老师就是把功课的期限压到期末，就不再是1个礼拜为期限，我觉得也是比较有帮助到的部分。就像刚刚讲的，我都花时间在看影片，理解老师上课的内容，所以呢，基本上我没有时间练乐器，是真的，我真的可以一天没有练乐器，然后隔天可能真的只练1个小时，不是不练哦。好了，有时候会想要偷懒，但真的不是，是因为真的没有时间，你有太多的功课要交了，根本没有时间跟心力去练乐器。当写完功课的时候，你真的是身心俱疲，就是瘫软在沙发上，作息真的有点打乱了。我都是大概9点才吃晚餐，因为自己一个人在家，没有人可以帮我处理晚餐，所以我就发现了Uber Eats 这个东西，我就开始点 Uber Eats， 是我第一次使用。但我点了差不多3次之后，我就发现我不能再点了。因为我发现了一个功能，就是大家可以点进去看那个外送员的自我介绍，他会说我为什么来送外送的原因。然后我就看到有一个大概50几岁的中年人，他就写说，因为他失业，然后不想要靠儿子，所以自己出来赚那个外送费。我看到就觉得天哪，就是好辛苦哦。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妈妈，她有要养小孩，我就觉得好辛苦哦。我就打赏那个小费，我就按下去，然后我就看，我给的小费跟那个运费加起来比我点的食物还要贵，所以我就发现天哪，我不能看，我真的不能看他们的那个自我介绍，我真的不适合点 Uber Eats， 所以我后来就想说算了，要不然我就饿着肚子撑一下，我就喝水啊，吃个饼干。但这样会有一个问题，就是我的胃开始在痛了，因为我吃的时间不正常，因为要写功课写完我才要吃，可是写完的时候可能已经是2个小时之后了。所以常常我是饿到肚子痛，我才想起来不行，我要先去吃东西，再来完成我的作业。在作息方面，不只是吃的部分，我连睡觉都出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我会在晚上6点到8点在睡觉，因为8点要上课，所以我就可能7点50分起来。我6点到7点50之间是在午睡，所以8点开始上课，然后我9点差不多饿了嘛，吃个饭，上课上到可能10、11点甚至12点。我就写一下功课，写完就1点。那去睡觉之前，你就觉得天哪，今天都还没有放松到，你就滑一下手机，可能就1点半、2点了，就躺下去睡觉。发现天哪，好像睡不着睡不着原因除了刚刚前不久有小睡一下之外，再来就是因为我脑子会一直想事情，没办法好好的静下来睡。我会想，刚刚那功课是什么意思？老师刚刚那样讲，我明天要先写什么？我乐器到底要怎么练？天哪，那个主修课老师是什么意思？我听不懂，就是自己会有很多想法。所以我很感谢我的技师邻居，他给了我保健食品。当然，远距离的线上课程还是有好处的，就是像我觉得我就是反而更变得善用学校的资源，因为我们有2堂课的老师都要求我们要写履历，帮助我们以后求职。其中1堂老师有邀请到我们学校的，翻译成国语大概的意思就是职业生涯的一个部门。那里面会有很多老师来教我们怎么写，我就问课堂上老师说，我真的想要写好这个东西，我觉得这个你今天邀请到的老师教的东西，我感到非常有兴趣。老师就说没有问题，我帮你写信跟他讲，
讲一下，那你跟他约时间，因为我们这个功课期末考要再交，所以我就是跟这个就业中心的老师就是来回上了3次的课，也不是课，其实就是他在辅导我，他会引导你说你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你应该怎么改会更好。所以我觉得其实善用学校的资源很棒，重点是我觉得也可以学到很多东西，加上我学费也缴了，我觉得就是要好好的把握每一个机会。虽然说本来的功课就已经够多了，这样子是在给自己增添一些功课，但是我觉得很值得，因为我学到很多东西。必须得说，网络课程还是有存在技术上的问题，因为我们上课基本上都是用 Google Classroom 来交功课啊，来看老师今天要教什么。有一堂课的老师改我的作业，然后有一些老师的评论，我就说老师我没有收到，他就说我有寄，那再试一次。结果我们就试了还是不行，所以后来他就跟我约一个会议，然后我们2个在讨论为什么会这样，然后就顺便聊天。因为我们是用 Zoom 上课一个视讯的平台，在他在用电脑的时候，我就说老师我可以跟你讲话吗？他说可以啊。我说平常我们上课的时候啊，你看得到私讯吗？就是学生跟学生之间可以私讯。他说哦我看不到，怎么了吗？我说哦没有，我只是想要确定你看不看得到，因为我会用。然后他就说哦没有关系啊，你可以用。他说因为他其他课程就是大一的学生突然开始大家一起笑，就可想而知大家都是用手机在聊天或什么。他说他觉得没关系，很正常，因为这本来就是上课该有的氛围。如果大家都一直看着镜头，然后都不讲话，真的很奇怪。那确实到了后期恍神的时候，我就开始密这个。然后密那一个同学，就是嗨，不要偷睡觉哦。哦，我看到你在玩手机哦。明天功课是什么？我就是这样到处密，然后到处烦人家。因为他们看到我的讯息，有时候我会讲一些笑话，或者是有时候我会闹他们，他们就说不要害我笑，我现在有开着镜头。所以其实网络课程还不错啦，可以有一种跟网友们聊天的感觉，就是因为同学们几乎都没有见过面。上集的部分就到这边，下集的话我会专门针对我上主修课以及如何上4重奏这堂课来跟大家分享，更多内心的话都在下集。如果喜欢今天影片的话，欢迎帮我按赞以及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见，要记得来哦，拜拜。大家好，我是 ETL 田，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我上网课的心得。什么？吃餐？好。